所以我们要特别要求一下我们在现场观众，等一下表演的时候，全部都要戴口罩，戴眼镜，口罩哦。这个安全的事情要请大家特别注意一下。各位今天有没有播了？我们有。对啊。因为我们就是要请大家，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些，看一下。对。OK，那我们要不要？我们要不要上草坡了？